本人述刊客家苗栗學院每日的特異新聞。客家委員會天突然6月4號係綠隊日，來尊揚綠隊忠勇義士必到守護家園、挺身護國的精神。客委會主任委員顧秀輝6月4號等等來到屏東竹田綠隊忠義亭參加祭祀典禮，希望借此機會牽起綠隊人的向心力，延續客家先祖保鄉必土的信念，將綠隊精神代代相傳。顧主委指出，客家祖先在過去300年間習網開田，留本後代子孫一片的好山好水和過好耕的奶肉。面對亞珍貴的文化資產，唔但將愛思考用嘅來傳承同彼此，還愛進一步來探討用嘅發揮影響力，展現動態嘅綠隊精神。今年高屏縣市政府同綠隊12鄉區工作，未共同響應綠隊日，在各區辦理多元特色活動，包含綠隊歷史檔案講座、行料文化體驗、文化體驗行圖、這裡行展覽。客莊美食同客家語文展演活動，深化對綠隊文化的認同。以上係客家苗栗學院的報道。接下來要教大家今本日的每日的特異就是精神，我哋愛來傳承綠隊精神，我哋愛來傳承綠隊精神。唔學為盲，下一拜章來了。